当我和我妈交换饮食是种什么体验？妈，来你的早饭。你也吃正啊？这不快端午节了吗？这是芋泥奶酪馅的粽子，配上一个即食的红豆粥。别说他俩挺大。我今天给你做个鸡丝凉面，再配个香蕉芝士饼。怎么样，姑娘？开饭！哎呦妈，这南方这么保证啊？是吗？弄小绳，咱都是拿那个马莲。哦，妈挺好看的，这个感觉挺健康。没咬着馅儿，嘴太小。干啥呀你？实不相瞒，网上的图片是这样，我才买的。哎呦我的妈，这芋泥近视眼都看不着。有点跟牛臼那样，像丢啊，全是事儿。这个多，看着挺有食欲的。还真能吃出奶酪味儿，再点有点酸溜溜。奶酪就是酸嘛，是吗？我感觉它俩好像是一个色系的。红豆味扑鼻而来，嚼嚼。你得拿勺儿，软乎了吗？好像它也没软乎。哎呀，你这个年糕反正是挺酱。你咋样？68多。真的，我是40块钱买了一碗八宝粥。这40啊？尝你的鸡丝凉面，好不好吃？好凉快。凉啊。盛一点，你也盛点。我这回这麻酱买的可好，味儿正好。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鸡丝凉面。第二好吃的是我之前上大学的时候在大学食堂里吃的。你别说，天上这个吃就正好啊，因为调味正好了。哇，你这切的还大瓣小瓣呢。哎呦我拉的，我赶上那个榴莲呢，哎呀妈好，帮你一把。哎呀全，真的很香甜。拉，多少芝士能拉这么多丝儿？我没少放，你不爱逮吗？放就行，放少这把够劲了吧？特别好吃。其实香蕉挺适合做甜品的。不烫啊，这家还行不了你。这么好甜的，这么甜的红豆。哎，我就喜欢吃这种糯叽叽的。像我就爱逮。到什么时候吃什么东西。咱今天可以弄那个这种紫米包点。行。